选举进入倒数，民进党台中市长候选人蔡其昌行程马不停蹄，一整天都在山城东市丰原扫街拜票。不过台中的空屋最近再度出现了，让没有戴口罩他觉得不太舒服，也再次紧咬空屋问题，猛攻对手卢秀燕，但卢秀燕选择冷处理，不愿多做回应。台中天空灰蒙蒙，高楼大厦被雾霾笼罩，台中空气品质为橘色提醒等级，连蔡其昌一早在山城东市车扫都快冻尾雕。早上车队游行，除了眼睛看到灰蒙蒙的一片，因为游行2个多小时，我觉得眼睛结束之后眼睛也感到很酸，所以我相信空气品质是真的很糟糕。连咳嗽都来了。选战进入白热化，蔡其昌行程满档，下午再到丰原扫街。前立委陈柏惟戴着防毒面罩，为了让选民感受他的热情，蔡其昌没戴口罩，在紧咬空屋议题猛批卢秀燕。空气不好，卢市长就说，那西部各县市都不好，所以这个就是典型的功劳，有功劳就是他，没有功劳，空气不好的时候。就是大家的责任。好，我要出发了，谢谢。对手卢秀燕到台中黄昏市场拜票，紧握每一双手，呼吁选民踊跃投票。面对蔡其昌猛攻空屋议题，维持一贯冷处理。记者黄金璇、赖文良、蔡登顺、刘汉伟 ，SN 教组台州报道。